我在梦里曾无数次想象你我走过的画面，印刻着流年许旅，我要把它安放在岁月深处，温暖每一寸有你的心境，便可安心度过一生。有时候两个人不需要太多的话语，只要心里有彼此，就能感觉到对方颤抖的心灵，就像彼岸花，你在彼，我在岸，不能相依，但能相守，是一种静静的等待，如同地球绕着太阳走过100圈的时光。世界上的人千千万万，能换来今生的擦肩而过是一种缘分。今生我要经历多少期盼和等待，才能换来与你的相知相守？这一生我最想做的事，就是坐在甜蜜的日子里，一天天，一年年，慢慢的怀着一份憧憬，等待夕阳到来的岁月里，与你一同容颜老去。静静心，心静静，有谁能懂？独处一隅，隐心孤独，只为在最美的年华里遇见懂我的那个你。即便这一场等待注定是许多年，就当是一场修炼。光阴辗转，兜兜转转，我在千回百转中等待你，将一间心语绽放于相思的轮回里，任花开花落，等你在红尘深处等待的季节。若有你含情脉脉的眼神，从在这挪亚方舟的恩典中缓缓而来，用你的柔情写下了一往情深。这笔锋里演绎了多少经历波折后的重生，又诉说了多少常人难懂的坚定。念一抹你手心的暖，走过孤寂和荒凉，是谁站在黎明中将希望放飞，才能与你相依相偎，看晨曦和夕阳的光辉。太阳落了，我在月下等你，花儿谢了，我在风中等你，草儿哭了，我在树下等你，你若离去，我在红尘的一站等你。这份等待不在路上，只在心里，这份等待只有你懂得。走过风，走过雨，只为与你相遇的美好。拥有一缕情愫，别在生命中延绵，如一抹白月光在眉间飞扬，醉了心，醉了流年，明媚了几度春秋。一往情深深几许，我等你在光阴之外默然相对，寂静欢喜，我等你在红尘之中相依相伴，琴瑟和鸣，我等你在繁华落尽，余生烹茶共话骚麻。因为遇见便有了相知的默契，因为有你便有了牵挂和想念。轻柔的风吹过岁月的溪水边，让我的心泛起涟漪，心与心若相知便是永远，情与情相融，遇见便是一生。无论走过多少季节，你都是我最美的缘，你不出现我不敢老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